血虚脸色差，血瘀呢爱长斑，记住2个方子煮鸡蛋。第一个呢，血虚的女性啊，脸色暗黄，没有光泽，皮肤粗糙，一照镜子呢，眼白浑浊，还有血丝，头发呢一抓一大把，整天晚上呢容易睡不着，失眠多梦，又懒又累，又不想动。辩证后呢，我们可以用黄芪、当归、枸杞子、红枣煮鸡蛋，可以补气生血、养血调经。第二，血瘀的女性呢，皮肤暗沉，脸上容易长斑斑点点，我们来月经的时候还容易出现痛经啊，或者伴有大量的血块。辩证后呢，我们可以用益母草煮鸡蛋，吃鸡蛋同时喝汤，可以活血化瘀、行气止痛。记不住的记得点赞收藏哦。